啊，先找个地方休息一下，下来吧。绳子拿上，他们估计是要到那个广场上去看一下，拍个照。哎，我也下来休息一下。No， 坐。一看到拿绳子就激动了。他那边没门吧？那个地方不是门吗？这是个过道。那你还不如停在这边来。这不走人的。不走人的。哦。这是死胡同。啊，死胡同那就无所谓。那边。啊，这可以。把窗户关上。我是。你们是不是想到那对面那个广场看一下？没有，我想煮点面吃嘛。你吃不吃？我不吃。咱们昨天的那个菜码，然后我早上起来吃2碗面条。那你搞1小碗吧。1小碗都不要。行。嗯。那你去溜它。我去溜它一下。我觉得市面心有余悸。会又下雨。我以为你们是想去看那个广场那边上面一个什么东西。没有，这儿凉快嘛。哦。对，这儿挺凉快。路上还有更凉快的。是吧？像刚才过来那个桥下面，那个桥下就蛮好。要是不行的话，待会儿再看看。嗯，没事，你们先弄点东西吃啊。对，先吃。弄点东西吃以后再走啊。那我现在没事，我去溜一下它，顺便在广场去逛一下，好的闲着。嗯。广场我看就是人多车多。对，我就看到那有一个大的一个雕像。啊，没什么阴凉地儿，我看。啊，没什么阴凉地那种地方。上来溜一下圈圈吧。前面是黄鹤楼，不是黄鹤楼。我在武汉待了好几年，黄鹤楼我一次都没去过，因为本身对这种东西我就不是很感兴趣嘛。这只是到了这里，他们要停车，因为他们吃习惯了3餐，我是习惯于2餐。黄鹤楼旅游岛屿，黄鹤楼、朱雀门、黄鹤楼、青龙门。哎，这个雕像啊，哦，黄河母亲园。那这就是黄河的母亲了。如果我没猜错的情况下，就是这样子吧。那边还有一条小狗，你看，圈圈看到它飞奔过去了，没地方上去。哎，在这里还好啊，没太阳呢。圈圈想上去上不去呢。你看，你上得去吗你？看到同伴了，那叫一个激动啊！它这个2边都是一样的啊。我刚才准备想说这后面是什么样子，你看也是一样的。杨哥他们买的西瓜的，这西瓜蛮甜的。哎呀，我也懒得改刀了，就这样吃吧。看你吃不吃？他今天吃西瓜。准备走喽，现在已经5点钟了。银川那边有一个房车营地，他们杨哥一个朋友，他们已经过去了，我们到那边去吧。好像还说是免费的。走啊！
我去给他看一下。过去，他这个地方搞一个2.8米的限高，他那个车是2.8米多一点，他过不去。但是我是可以走，我就到前面去等他们。因为他的是顶置空调，他的车总共高是2.8米多一点，因为他没有爬梯，所以说也上不去。反正目测来看的话，过不去。进入银川这边呢，很多限高。它而且就是进去的时候高度矮一些，出去的时候高度高一些。转肯定是能转得进去的，看要怎么转。我现在就先到那个地方等他们吧。其实如果刚才逆行一下的话，就可以过去，因为那边的限高高一些。但是前面有摄像头，也不敢去闯，那样的话又扣分又罚款，划不来。所以宁愿绕一下。我是可以过。因为我的车没有2.8米，只有274多，上面就是少了一个顶置空调嘛。它装的是顶置空调，而且它这个空调前面低一些，后面高一些，所以说它过不来。为什么我当时宁愿牺牲储物空间也要去装家用空调的原因就是，第一是家用空调比较省电。杨哥他装的顶置空调在不接市电的情况下根本就没有办法开空调。所以它空调装了这么长时间一直没有用过。第二就是为了降低房车的高度，因为 B 型车控制在2.8米以内是最好的，国道上面遇到很多2.8米的限高。所以这就是房车装顶置空调跟家用空调的一个区别，你高度高那么一点点你就过不去，没办法。